妈呀，四个鱼啊！我这有是五个鱼似的呢，蹦出去了，能吗？肯定是，妈，我去吧，妈。哎呦，你掉出去来，我去吧，我去吧。哎呦呵，这几个鱼，哎，哎呀，这几个鱼可是真大呀。两个大白鲢，嗯，两条鲤子，两条鲤子，一对二对三对六个呀！我这咱们就写五个去，那咱我来抽咋成四个了呢？ 捞一个，捞两个吧。捞几个呀？想捞几个，捞几个。捞两个给自个儿子拿回去一个。嗯呢。给这大鲤给我捞。哟哟，老妹儿，这回有大鱼吃了。捞啊！六条呢，一条。妈呀，妈吃够。馋鱼，馋鱼吃够了。妈，这鱼真大呀。大吧？嗯呐。这大爷捞的，嗯，咱那个捞花鲢好，我妈捞两，捞一个就够花鲢好吃。花鲢啊，你给他大儿子拿回一个呀？啊，哎呀呵，你说，哎呀，你大儿子现在人都写本书叫日子，你大儿子写本书叫月子，养月子的。拿丝带子卡是吧？拿丝带的去。哟，你别出去，哎呦呦呦呦呦。 快吃一个吧，老妹儿。吃一个吧，这赶上好吃的。哎呀，大妹子来累了，今天哈。<笑><笑>吃个汤包吧，补充体力。<笑>你那点面还疼啊？我还蒸啊？这会儿他呢？你给我炖鱼时候搁上面蒸得了呗？那也行。行，炖鱼时候蒸吧。给你大哥拿回两个呢。拿回两个啥呀？干的。啊，这个。 啥都惦记大儿子，那怎么惦记儿子嘛？哈哈哈哈哈！讨厌我！那咱那筐里没有吗？等掌柜来再捞。给我老姑爷留下。谁不来吃个惦记是吧？你大姑爷咋整啊？留大姑太远了，暖一些。留着吧，还有吗？哈哈哈哈哈！没，那鱼吃的有，那鱼吃的都给你大姑爷留了。<笑> 哎呀，这哎呀，这真是词儿子呀！这你记住啊，嗯，那，我又等，等会儿给你。哎妈呀，还快下雨了！来，这么好鱼还够油呢啊！哎呀呵，这你就翻了。哎呦呦呦呦！万一他等会儿冷，崩个人，不能，他等会儿冷也爆炸呀！啥呀？ 妈，这玩意儿整的好啊！收了吧，妈？收了，看了。给他儿子整的馒头就大。你咋了？行。五个大馒头。这也没空面筋。好了，六个没。好了。 哎呀，一出锅，还整点辣椒，嗯，哎呀呵，香香，冒菜，挺新鲜的。哈哈，那不有大鱼吃吗？还都盛出来呀？都拿上啊？不是，你留留半拉就行，半拉就够吃了。 这还得一个能盛出来的，这拿个饭勺。我不吃肉，我拿过它就馋。谁看谁不馋？谁看谁不馋？谁看谁不馋吧，说吧。吃饭了吧？ 哎呀，嘿！
样。配菜拿着呗，要不然不吃时间长不会坏了吗？咱们有啥配菜呀？里肉跟脸肉不一样吗？当然不一样味儿。咱有啥味儿呢？嗯。肉还能抠了吗？抠就抠了似的。抠了这还有。哎，听磨动呀！那往前那人回来了，这是。这是啥玩意儿？给你拿的饭呢。拿饭了，开始送饭了，开始。病号是吧？国宝级那个动作呢？哎呀，这两天呀，毛病又犯了，几十又犯了，在家养着呢。再犯回来没我？啥菜儿啊？我看看。啥菜？啊？大鱼啊。这是馒头啊。嗯，刚才不是还热了。但是菜是热。大鲤鱼啊。嗯，莲子、鲤子。嗯，这鱼子你没吃啊？吃了，这个没吃，那个吃了。你吃了吗？不用你吃吧。哎，待出工来了你还。哎，做豆馅包子呀，豆沙的，是甜有点。嗯，你吃那个，就这一个，让你尝尝。嗯，好吃。